全丧失了。理由呢很简单，共党是个唯利是图的利益团伙，从来不在乎的是人民和国家的利益。前2天呢，刚在多伦多结束的世界投资研讨会上，对全球经济呢发出了警告，说沉重的债务使全球经济进入了一个漫长的衰退和萧条的冰河期。其表现是，通货膨胀是接近0，债务高如山，债券的利息是持续走低，经济和股市是剧烈波动，尤其中国的信贷泡沫的破裂，将会引发新一轮全球的金融危机。股市会下跌到2008年底和2009年初全球金融风暴式的水平上。在研讨会上，有学者明确地说，一些自由世界的投资者迷信和看好中国的发展模式，可是他们忽略了共产主义在历史上所犯下的巨恶。很显然，中国现行的独裁政权